在这一边呢，他给我的 A 是在这一个位置，然后他说九减五的时候就向前走九，向下走五。其实你这个线不用画出来，你自己算它就可以了。像八减五，我向前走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，我直接这样 A 点，OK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你连这个点都不用点，都不用紧，你直接这样算，然后换到那个地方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我的 A prime 的 coordination 呢，就是说它的 image 是向前走五，逗号减二这样的一种东西。OK，好，在这一边呢，其实我可以做怎样的一种事情呢？我可以做的事情是，我知道我的 A 其实是那个减三三，OK。所以我要找我的 A prime 的时候呢，我就可以直接减三加八，三加减五，所以它会变成五减二，看到吗？所以来我们下一题，这一题减九五，OK，它的 A 原本是在哪里？它的 A 原本是在八，逗号减二，所以我的 A prime 呢就会变成八加减九。五加减二，所以八加减九的情况之下呢，它就会变成减一。五减二，我拿到的是三，所以减一三，减一三，其实在这一边，所以这个是我的 A prime 减一三。所以我其实根本连做都没有做，我连算格都没有算，我直接那个用来算了。你看减九五。减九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一二三四五，你看，弃三的情况之下，向前走七，向上走三。然后如果不要去做它的，我不要去算它的和的话呢，我就看我的 A 是什么，我的 A 是减三，逗号三，所以我的 A prime 呢会是减三加七，三加三，所以我的 A prime 呢是。四六七三嘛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一二三，所以它是四六，对，看到吗？好，来，我们再来看下面的这一个，它叫你讲解它的 translation，然后这个是 R，这个有一点的，有一点的呢，它就是 image，没有点的就是它原本的 object。所以我们是从 object 走去 image，所以我算多少格？一格、两格、三格、四格、五格、六格、七格、八格、九格、十格，一格、两格、三格、四格、五格、六格。所以我的那个是向前走十，向下走六，所以它的这一个呢叫做 translation 十减六。所以这边你看它有点的是 image。没有点的是 object，我从 object 走去 image，OK，所以在这一边我向后退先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负九，我向上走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OK，所以它是 translation 减九七，然后这一个没有点的是 object，有点的是 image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然后一二三四九四，OK，translation 九四，记得 translation 这个字眼一定要写。然后我的这一个 XY 的部分中间是空了，你不要画横上去，你不要写一个逗号上去，然后记得它是上下这样来写的，标准的写法，正确的写法是这样。